王心凌参加《乘风破浪》翻红后就爱范志伟，突然发文称都是老天鹅，这里是谁囤了这种货的啊，疑似暗讽女方引起热议。王心凌和范志伟曾恋爱五年，两人分手后没多久，范志伟曝光了与王心凌的亲密合照，还在节目里大谈初夜，这件事给王心凌形象带来了极大的负面影响。范志伟也因为爆料被网民冠上了最渣前男友的名号。王心凌再次翻红后，这段网恋情史再被翻了出来，粉丝们纷纷到范志伟的账号下为王心凌打抱不平。范志伟怒斥不知道哪里来的一堆暴民来这里泼粪，不知道教养是什么，到处兴风作浪。范志伟再次遭到了网民围攻，评论区被骂了上千条。也有网友猜测范志伟骂的不只是王心凌一个人，还有同样上节目的旧爱许茹芸。如今他看见两位前女友都上了大热节目翻红后，心里扭曲不平衡了，才发博酸。不过这也是范志伟自作自受，为当年的行为买单吧。